921大地震之后，每年的今天，全国学校都会举行地震演练。总统蔡英文也到新竹县特殊教育学校视察，在老师的引导下，300多位学生迅速趴下掩护稳住，行动不便的学生也搭避难梯来疏散，安全第一。警报声响起，老师和学生戴着安全帽和防护软垫护着头。9月21号，国家防灾日。总统蔡英文今天到新竹特殊教育学校视察。24年前的今天，台湾发生了921大地震，造成严重的灾情。我们把9月21日定为国家防灾日，就是希望民众将防灾知识和意识落实在我们的生活当中。今天包括我们新竹特殊教育学校，全国各地的学校都进行了地震避难掩护演练。离921大地震已经24年，全国学校每年针对防灾做避难演练，在老师引导下，在教室掌握趴下、掩护、稳住3大原则，也用穿廊自走式避难梯将行动不便学生疏散。357位学生戴上橘色地震防护头套到操场坐下，校方也紧急搭起安全小屋帐篷，播放音乐安抚学生情绪。总统肯定演练顺利成功。透过这样演练，让我们新竹县政府如果一旦碰到灾害的发生的时候，怎么样跟中央、地方以及国军，还有慈济，还有民间的救灾团体跟企业怎么样来合作？那另外我们也知道，我们新竹县这个科技城市，我们也充分的运用我们的一个资通讯的这些设备，落实在救灾的工具里面，让我们了解到科技是可以来解决我们的一些救灾的一些方案跟给我们的帮助。县府也运用资通讯设备落实在防灾救援上，透过定期演练加深全民危机意识，一旦地震来临时，就能及时保护自己，降低伤害。